V8道奇1500，热一下车。中山牌的啊，不像闲鱼上面那些什么牌什么牌啊，中山牌就这么一台。看内饰，内饰，真新，4万多英里，实表原版原漆。没有翻新啊，原汁原味。新的不要的。去看看后排，这窗子全部可以打开的啊，来露营的时候可以打开，都可以打开的啊。这些都可以打开的，你看那个贴纸全部还在。这个车的卖点就是它是中山牌的，啊，外地的国4、国3的签不进来，中山牌就这么一台，本地的啊。比如说广州啊、佛山、深圳，它有这些车也是属于收藏品了，太少了，这些车珠三角户的太少了。这些窗子都可以打开的，这些窗子可以打开露营。来看一下主驾驶，这些门锁啊、玻璃开关啊、调反光镜的、大灯的开关呢，看一下这些座椅原车的皮啊，轻不轻？新的不要的啊。就是这车一般人买不起，买得起的人也不是一般人啊。这是大玩具啊。收藏啊，露营啊，自驾游的啊 ，OK， 质量在这里，到，再见。